好辣呀，那个辣椒酱太辣了，不行了，我已经。葱油特别好吃，上次咱点了两张。妈妈，爸爸，给你尝一口这个，烫啊！要吗？或者你先看看别的，喜欢的别的。每样两份的丸子，然后排骨和凤爪。好。行，走。哎，那边的那个小点心，你们要吃吗？要吃哪个？挑一种啊，别挑多了，吃不了。花卷儿。现在能做这个吗？一个葱花的，一个菠萝的，一个香蕉的。等一下坐上，你送。好的，谢谢。这个吃不吃？这个吃不吃？不吃这个呀？这边是什么呀？有粥，有粉汤面汤，有燕面。有红米肠、虾米，红米肠要一个，然后要一份粉。好，谢谢。这个是一会儿过来拿吗？送过去。送过来哈，谢谢。走。没看金银四卷，我吃这个，吃哪个？这个、吃吧。这个吧，这个尝尝。哇哦，这什么东西？怎么加梦？好，这辣椒特别辣。不同人怎么表皮是硬的？表皮不用啊。这个。慢点用。哇，这个辣椒太辣了。好吃啊。好辣呀，那个辣椒酱太辣了，不行了，我已经。辣了。咬着吃。太好吃了。是吧？是的，我也觉得这挺好吃的。太嗯。他们家肠粉做的味道还不错。
哇哦！哇，这饼趁热吃，你肯定爱吃葱油的，这是咸的。特别好吃，上次咱们点了两张。妈妈，爸爸，给你尝一口这个，烫啊！尝你那碗来。那你都把外边的皮儿夹走。行。这个吗？这儿啊，没了，一会儿再拿去，你先吃。